祝福你们。怎么了？电话不接，也找不着你人，说说吧，怎么了？你真想知道？对啊，在我的心里面，有一个非常非常宏伟的计划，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挑战。如果这个计划成功了，我的未来从明天开始，我将会进入一个崭新的世界。当然，如果我失败，可能吧，我会死在这间屋子里。什么计划？在1个星期之内，把这衣柜酒都喝完。好，好啊，我陪你喝。你之前身无分文的来找我，说要跟我合作，拿下1个亿的合约，我想都没想，就把所有东西都压上去了，因为我觉得我眼前这个男人是值得我信赖的。今天我知道，我错了，我看错人了。我告诉你，对于会喝酒的人，酒是让人清醒。怎么，是不是无法自拔了？在哪儿？出任务吗？啊，等一下，进来。叶总，我之前的文件打印错了。没事，改了就好。谢谢，出去吧。谢谢叶总。哎，好了。起来呀！起来呀！太阳晒到屁股啦！呀！终于回来。我没死啊，我快被你吵死了。快点跟我出去晨练！你不能再这样了，你得打起精神来。我不去，去了也没用。哎呀，失恋没什么了不起的，过去一切都结束了，所以你要面对美好的未来。过去是值得留恋，可是你知道吗？未来会……你别再说了，我不被你吵死也被你烦死了。我去，我现在就去。你快点啊！你快点行不行啊？
徐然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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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能别叫了？不就是跑步吗？美好生活开始了。慢点，慢一点，等一下你，小徐然。承认是要讲究循序渐进的，咱歇会儿行不行啊？我要去见一个人。见谁啊？说的真是真的。你不信，你不信回去试试。冯先生，跟别人谈吧，别打扰别人。喂，我一定要跟你谈一谈。你等等，我有更重要的事情。那你先约吧，我们走。那我也先走了。我很欣慰，今天我又看到从前那个许然。之前我说话太过急躁，你别往心里去。妈，摔了你的闹钟，给你买个新的。干什么啊？我今儿下午碰到一个特别讨厌的老头儿，我在拧他的鼻子呢。真疯来装疯呢？你轻点儿，别把冯秀文弄疼了。神经病！